医生，孩子长期咳嗽是怎么回事啊？长期咳嗽其实原因很多啊，其实排在首位的，对于我们婴幼儿来说，其实大概率可能是感染造成的。之前我们门诊上也有见到很多孩子咳了2个月，做了这个胸部的影像学检查，就发现是肺炎。当然不完全是，有些孩子还要去看一下，比如小婴儿期的这种慢性咳嗽，也有可能是胃食管反流导致的。它有一些鼻炎，那么它鼻涕倒流之后呢，会引起我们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。还有一部分它本身有过敏的一些问题，成天呢出现一些夜咳，或者是它有合并有一些胸闷、气喘这些症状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去排查哮喘。